饭桶，不要帮助那些有求于你的人，实现他们的愿望。鬼门才刚开就发生这种事，这是专阴欢阳带开工的名家。我不要管你做法师了，我没有再信那些的。滚！白花龙，拜请鬼爷开恩来相助。他一定会对待天命的人出手。我的天命就是专把我身边的人害死。我本来替我们借。